查到另外一位40岁老实单亲妈妈，伊伫顶个月20号时阵将皮包啊来判进去，内面是有17000块的生活费，所以是正着急向凤城派出所来报案。原警需要是顺着线索，无甲一天的时间就抓到这偷摕皮包啊的李姓男子，搁斗三工将钱来找倒来，好老实妇女是正感谢。李姓男子就是依照侵占遗失物的罪嫌，移送地检署来侦办。这个男子就是涉嫌的拾获皮包。为甚是骑顶头会使看到穿着黄色衫裤、骑着机车男子，故意将车停伫咧皮包的边啊，然后用机车来做暗号，将皮包提走过来离开。说唔知影，已经拢被监视器来录落来。是啊，啊，捡起来了。对，捡起来。你有没有看到？就是那个钱是人家妈妈辛苦赚的钱。原来这皮包内底17000块，是一位老实单亲妈妈，伊辛苦摆夜市啊赚的钱，嘛是厝内一家伙啊重要的生活费。竟然伊照着线索来找找，无到一天，过来发现侵占皮包的男主。原本那个李明呢是矢口否认了，说他有这个行为，但是在同仁出示相关佐证以后，那个李贤才坦承他有侵占的情事啊，然后。经警方开导，他才说出他就是将皮夹丢弃在爱寮溪，然后他所拿到的现款，他直接就当时就跑到农会去存入。原本已经无抱着任何期待，想袂到会使来找到回来，老实妇人是相当的感恩，更加社群网站来感谢草屯警方的协助。那种效率我不会讲，是对，当然你没有遇到，可能不知道那种，然后他们就是那种一个联络一个，嘿，对，那种。你就像那个嫌疑犯真的很快，甚至在短短的一两个小时内就，比如说落网，就他就是乖乖的归案，然后把东西归还这样。经过着警方的询问了后，嘛将这名男子移送地检署侦办。而警方嘛提醒民众，千万唔通来小贪，就是无人发现，等到来害着家己。记者林雨欣采访报道。